Hello， 大家好，瑞文德斯。好，去年2023年呢，一整年下来，每季都获得了非常多的强化啦。那么今年来到2024年，九周年的新大奖已经确定狗知道了吗？这一年的话，大概融合类别也会获得进一步的加强啦。呀，那么这一次的话，就让我们的狗记打出来稍微斗斗气吧。呀，很久没有组一个纯 fusion 队这么个样子了。国际打，国际打，呀，那个 Broly 剧场版里面呢，他们那个 Broly vs 国际打的那个 BGM， 他们的 theme 哇，真的是好好听的，气势非常的足啊，呀，对，行吧，秀。那去年来讲，有获得强化一部分啊，就是我们五周年的国际打跟2018年的国际打啦，同样是 Broly 剧场版啊。去年极限完之后，今年又可以再上来了。铁神是还蛮不错的，哦啥，卡克耶，嗨，卡卡洛多，然后就这么个样子呗，25万，那财星大佬，连接面上来讲的话就还蛮普通的，对，先把这只给干掉，杀杀杀。后面的话就是蛮随意的，不过现在狗吉达这个队伍来讲的话，Fusion Team 是没有强到一个不行的地步啊，里面有很强的角色，可是整体要组纯粹的那个 Fusion 来讲的话，狗吉达来讲的话，就比较难搞一些。那去打最难的关卡，我也不确定能不能打得过，好像还没试过哎。主要就是我的气种原红神爽人啊吼，开路数真的是不够啊，才开一路啊，需要开到两路以上，才比较 OK 一点。至少讲那个周年技能力啦吼，专属的技能力可以全部安上去才比较安心一些，但是就没法躲啦。然后超市爽人也是一样，不过超市爽人在超异行动的关卡其实不错，因为本身克制最后的属性嘛，那个打起来也好用。可是这一队来讲的话，没有真真正正的那种一号五，所以要弃用的话，然后也是不简单。哦耶，斯巴达西，这个狗吉他虽然说在一开始啦吼，我不怎么看好他推出嘛，可是他真正出来的时候，还是那个嗨到烂啊，终究是嗨到烂啊，狗吉他没得输，斯巴达西。然后超市双人这一边，我几时会再出新的这个超市，还蛮期待一下的。这边的话会比较麻烦一些哦。是有那个回避啦，是有回避能力啦，也不知道可以不会发动出来。然后这队的话没有那个转注嘛，没有转注其实也是还蛮辛苦的。因为红神爽人的话，如果是可以配上我们的那一个悟空嘛，红神悟空会好用不少，连接更漂亮，然后那个转珠可以帮忙转出来，刺珠刺到顶的时候它又更强。这边的话好像就没法躲，然后三周年这一张它的极限在啊，就到这呢。等一下，那个留住，这个样子，拜吧 ，alright 的，一讲，最后狗吉他就少叠一次攻击 ，demos 啊，大丈夫です。哦吼，然后下一轮我们2018年的狗吉他就要变身啦。99这样子弄出来一下还蛮爽，虽然说在前阵子也才刚用了，只不过上一阵子是比较专挑他们出来一张两张嘛，这一次全队的 Fusion 狗记打，哇，最近就马上再去回顾那个布罗利剧场版，那一个打戏真的没得输啊，太舒服了，应该蛮多人都很喜欢吧，他们那个打戏超级无敌的，一路打打打打打打打，就是给你疯狂的快感，一路爽下去。
からの、包。好，这个样子，反正就可以叠到一点攻防，就 all right， 哦、oh, ，来了，成功 VB， yes， 78 VB， 国际打954万，然后下一轮呢、哦，历史的国际他会过来嘛，那个时候又会更猛了。然后距离啦、哦、我们的那一个周年庆现在已经是倒数五天了嘛，还有剩下4321，呀，期待啊 ，super 期待，他们的能力啊，他们的动画演出啊，到底是会怎么个精湛法？尤其就是现在狗鸡大的那一个卡面嘛，他不是那个两个张开手。像是就是这个七周年的狗鸡大啦齁，他们不是融合嘛，主动技的时候的那个手是张开的，然后射那个气弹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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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一次的话，他的那个卡面虽然是长了这个样子，可是最后是完整发射出去的。然后其中啦齁，他的不是有那个波动在慢慢聚合啊，一边是蓝色比较圆润的，然后一边是黄色比较散开的那一种。看起来啦齁，是不是有种那个这个，哎，这边就要必须要提一下了，就是这个，哎，他们两个波就像是悟空的龟派气功跟北极大的加利克炮，不懂是不会是官方啦吼，原创出来的加利克炮龟派气功 for 我们的这个狗鸡大，相当的期待，哎，这方面真的是相当的期待。那么，克鲁佐，克鲁佐，伊达，克索塔雷达。これがスーパーサイヤ人ゴッドを超えたパワーだ。かかってこい、遊んでやる。两年之后依旧是那么的顶。好，那么お次は我个人最喜欢的 Fusion。さあ。目的这一个 Fusion， 我自己来讲的话是没有之一啦，我最喜欢的 Fusion 风里面太强啦，是个大好き，好棒，好的呀。然后你看它射出的波啦，大家它的颜色会把蓝色跟黄色叠在一起，大家想象回去那个狗鸡大的卡面啦，要是忘记掉的话可以去 show 那边看一下，它的波动出去就是蓝色跟黄色这样结合在一起，是不是非常的形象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办法想象得到它的那一个形象，就真的是很接近，就可能加利克炮龟派气功这么个样子的感觉。哦，哦啦，我都哦啦，很少可以看到他连击，而且最近因为用的次数特别少，更加难看到。可是哦，我是不太喜欢他这个鬼怪气功啊，不是很好看，就是他的超必杀超就呆。哦啦，690万，三周年。啊啊啊，阿布内哦，哦吼，33万。太刺激了吧！对，期待，我记得，卡壳，对，必定回避嘛吼，直接占一号位啦，然后，奇怪，哦，看破必杀，对，我都忘记掉还有这个东西了，我们的我记得。的看破必杀，哇，那个看破必杀太久没有用了，因为今年度的关卡对他很不友善啊，全部都是克制他的属性，那个超异形龙最后一关克制，然后合体渣第一回合就克制，虽然说靠这道具还是有办法平过去啦，可是就痛苦嘛，哦呀，这个就是动画看好看满看到爽。
哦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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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啦，对，烤鸡。Fusion するぞ、カカロット。Fusion してって、おめえの口から聞けるなんて、最高だぜ、ベジータ。最高だぜ。Fusion。对了，血量有没有压到50%以下？俺は孫悟空でもベジータでもない。俺は貴様を倒すものだ。俺は貴様を倒すものだ。OK です。那么这边就让果鸡大一号位呗。想要看一下他的反击必杀了，碰有没有机会？就やってみようか。哦，哎呀，这边很重要的东西 ，Wish 必须给开上去，不然防御力太低了，才25万罢了。哎，等下反击不成功被中的话，就是受伤。那么就在这之上再加多一个保险，哎，两个 Wish。嗨，一个的。虽然说减伤是蛮够啦，刚才吃到的是三颗，也是有21%、61%的减伤，是还蛮多的，可是就不保险。哦，我来的，我来的，我才这么低啊！等一下，哎呀，哎呀，把他的必杀给 Action Break 掉了。哦，哪里啊的，我嘞，哦。啊，这个火力低到爆，999万的防御力不是盖的，请你们的彗星好好打出来呀、啊，歹龙，不然会死的呗。有死，嗯对，超高确立彗星，也不会打到这边的时候突然间被干掉了，那个就好笑了。不过没关系，下一轮的那个果鸡大，哎，果鸡大是必定，有死有死有死。ちょっと待った。OK。OK、必定彗星。よ。次、これは、ある。はい。我们要相信素数的果鸡大，而且下面有80%的那一个减伤了。哦吼，80%减伤，还是被打这么痛，997万，妈，这个火力不够顶。没有辅助就是这个样子。哦耶，必定会行。然后，对呀，哎，可是下一轮就会有一点点的小痛苦了。对，这边就是必定会行的四连必杀可能性。No， 直接爆发字。哦，什么字？对不上，不要成为普攻超人啊！国际大，要没喽，要没喽！哦，普攻超人，哦啥？妖秀，妖秀的普攻超人吗？骂，太久不得死！哦，有了有了，哎，压到他们半血以下了，还好还好。然后下一轮的话就是可以全彗星了。さてと，哎，就是看好看满。哈！嘿嘿，你加一个 Z。哎，然后集合，然后就射这个样子，哎。就刚才讲到的嘛，那个我们这一次新的卡面的动作有点类似这个样子，可是他是直接把波给射出去嘛。好啦，不过这一发的，这一发主动技还是帅到烂。奥利达，奥利托拉 ，Big Bang， 卡梅哈梅哈，呀，やったぜ ，OK， 那么看一下哈，25万、43万，对对对，这个样子好了，好像不容易喂 ，no。去播一下吧，
去破一下好了。呀，这边也用掉一下，再变多一次，看一下能不能增加一点伤害。不过那个珠子转得不够美啦，好可惜啊。かかってこい、遊んでやる。うす、然后再来多一发，一直请主动技，好爽哦！这动画看到爆哎。哈！嘿嘿，うす，这个是蓝色波吧的。我不知道这次的动画演出真的是无敌的期待了，到底官方会怎么个搞法？这边的话，就直接一个字。嗨，动，应该是靠这好友啦，财星大佬就可以解决对面的啦，必定会行嘛。然后还有必定连击必杀，然后又有可能三连必杀。现在来说真的没有强到像以前这个样子无敌的状态，不过今年九周年过后应该会稍微崛起一点，然后明年七周年如果真的是一年极限一次这样子的情况来走的话，然后应该就是明年七周年，我们的七周年，然后十周年的时候七周年就会极限上来了吧，这个就真的是还蛮让人期待的吧。对，我记得这个我很喜欢的一招文人就是卡梅哈梅哈咚，看别记，我记得，我记得，哦，超爽的，期待啦！倒数五天这样上下，然后28号的时候就可以有神放送嘛，那时候就可以好好的欣赏他们的新的 BGM 呀，新的动画，哇，还有他们的完全能力，这个就特别特别的好奇，到底会是怎么个样子啦？OK， 那么这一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啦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じゃあまたね，拜拜。